小韩，听到知道，头大有点大，头上有结束了。我没这些的字。我误了这一场。但是这些没什么留下的字。很一燕燕子，他来了。自己来。啊！吃错地方。差点刺激到自己的脸上，这太难了，导致你打不打我，拿个杆儿给我刺。我这一米长。我的外号叫我喜欢吃自己，我已经吃了自己4000多次，也不差这一次两次。最后给你们露一手挽回下我的形象，一个字帅。怎奈何蓦然回首，你皱起眉头，曾叹那山有木兮那木有枝，心悦君兮而君不知，可是前世已